fucking twice.鲤鱼啊，不大，那个四五斤啊，小玩意儿，小鲤拐的，搁这一般基本上钓这么大鱼就是小的了啊。来吧，进户。这小鲤鱼就是漂亮啊，叫花，小尾巴通红，南盘江。兄弟们啊，熊哥水库，一早上苞米粒啊，钓上了一条米鞘，我看有小20斤左右差不多，大家看有没有啊？